首相拿督斯里安华再次为慈悯援助金的受害者捎来好消息。为了减轻人民的生活成本负担，政府又发放额外一笔援助金给赤贫人口，用来购买基本食品。安华指出，这笔援助金的数额是600令吉，下个星期一就会开始发放，更多细节会在近期公布。Maknanya ini tambahan, ya, 200 ribu penerima SDR berdasarkan data IKASIH akan mendapat RM600 mulai 17 Julai. 也是财政部长的安华今天在2024年财政预算案对话会的开幕仪式上也宣布，政府和关联公司会为内部的实习生提供每个月最低800令吉的津贴，以减轻贫困学生和家庭的负担。安华指出，他之前到大专院校出席对话会时，有中六生申诉他们毕业后没有贷款和国家高等教育基金局贷学金，只能依靠父母，而且有的来自清寒家庭，因此政府决定立下规定，让相关实习生获得这笔实习津贴。